发展故事。各民族都是一家人，一家人都要过上好日子。好在了我的家。伴随着初升的太阳，景迈山迎来了崭新而忙碌的一天。78岁的布叶文和83岁的老伴叶乃炳早早地来到了自家的茶园，开始了一天的劳作，采摘茶叶。手小刀大了，哎，小小的我都来摘茶，摘茶去了。玉白，去哪里今天？与此同时，布叶文的外孙女玉白和来自法国的外孙女婿威廉也准备出门，前往景迈山古茶林采摘茶叶。景迈山，云南普洱茶的名山之一，这里有世界上面积最大的人工栽培型古茶园。据布朗族史料记载，这里古茶树栽种的历史已有1800年，这样一片家园不免让人心生惊叹。千百年来，这里的傣族、布朗族与茶为伴，从未间断，景迈山成了族人心中独特的家。布叶文和叶乃炳今天采摘的茶园是祖辈留下的，位于一个小山坡上，依靠着这片茶园，老两口和家人都过上了富足的生活。如今面对80岁的高龄，家人反对他们俩上山采茶，但是老两口依旧放心不下陪伴了他们一辈子的古茶树。他们觉得只有自己亲手采摘的茶叶才是属于他们的味道。老两口今天要完成的是一个收购鲜茶的茶商今早刚下的订单。考虑到老伴儿已经83岁的高龄，布叶文特地选了一片地势较平坦的茶树让老伴儿采摘，而自己则攀爬到古树上去采茶。年近耄耋的布叶文爬起茶树来毫不费劲儿。我想坐呢，我们来嘛，动作多少嘛，就靠壳靠摘不行，树壳更靠摘啊，凉又凉，可锻炼就我身体。不知不觉中，太阳已经爬上了头顶。布叶文和老伴儿也完成了一半的采摘量。布叶文找了一个比较平坦的地方，喊上老伴儿休息一下。60年前，不到20岁的布叶文娶了比他大5岁的傣族姑娘叶乃炳。60年来，老两口陪伴着景迈山的老茶树，风风雨雨，甘苦与共。如今这些茶树又传到了玉柏和威廉新一代茶农的手里。哎，去看一下栽植嘛，条件都特别好。哎，你知道我们家在哪里吗？在那边。玉柏是景迈山土生土长的傣族姑娘，威廉地道的法国普罗旺斯小伙，17岁第一次喝普洱茶时就爱上这种色泽如同法国红酒的中国普洱茶。如今他们夫妇两个一起打理着祖辈留下的古茶园，威廉也成了景迈山的第一个外国女婿。我第一次进来这个古茶园，我觉得特别神秘的，可以闻到新鲜茶叶的香气，所以第一次我觉得真的很棒啊！我第一次来这里，我特别喜欢。采那边哦，你看那棵树可以采，现在。
对于玉柏而言，茶园不过是他从小长大的地方，茶叶不过是他们赖以生存的农作物，一切都已经平淡无奇。可是对威廉而言，这里有着不可抗拒的吸引力。也是因为它的茶，它的茶叶的香气，那些罗旺有薰衣草，景迈山有茶叶，都一样香啊。那一年威廉17岁，那时候他还不认识玉柏，不过17岁的威廉已经爱上了玉柏的家乡，那是威廉第一次尝到普洱茶的味道。从那以后他就被普洱茶迷住了，也许那普洱茶里就有玉柏采下的叶子，悄悄牵起了他们的缘分。普洱茶它特别丰富，它更像红酒一样， 比红茶的多样性更大，所以从那时候我开始真的对普洱茶感兴趣，然后特别想来云南研多研究一点这个茶。2011年，威廉正在学习环境科学专业，因为迷上了普洱茶，威廉主修了农业。每年假期，威廉都要来景迈山看茶品茶，并把普洱茶介绍到国外。就这样，玉柏美丽的家乡把威廉带到了他的身边，成就了这段跨国的姻缘。哦，我觉得那个女的真的很厉害，她很漂亮，很聪明的，然后她有那种特别好的计划，然后我们就有缘分吧，我们就喜欢在一起。有，今天有两个，今天卖了那个古兰，还有古朗山的，还有南诺山。5年过去了，当年威廉看好的普洱茶越来越流行，景迈山上家家户户光靠出售采摘的鲜叶就能获得可观的收入。在欧洲，普洱茶的流行度同样与日俱增，威廉和玉柏注册起了2个网站，给外国的茶友销售茶叶。从采摘鲜茶到制作，威廉和玉柏打造起了自己的茶叶品牌。我觉得很多人真会感兴趣，特别是爱喝红酒、爱美食的人。在收茶的季节，威廉和玉柏每天都会来到古茶园门口。那个陈吧。收购茶农们采摘的鲜叶。喂，在哪里呢？啊？哎呀，我不懂的，不知道。来呀！音给你看来。别别。可以讲一点台语，但是我台语也不是非常流利。反正这里他们也认识我，所以收他们的茶都没问题。19斤。随时19斤就是。如今威廉已经可以用娴熟的汉语和茶农交流，讨价还价。那一年比一年了解，但是有的地方还不了解，还是要进步。一牙而已。哦，还是漂亮。玉柏和威廉今天收到了比较满意的鲜叶，走吧。OK。再过几个小时，这批鲜叶将经过他的手制作成普洱茶。开始炒茶的时候觉得很累，然后那些动作不太有效，感觉那个铁锅特别烫，特别热，会烫到我的手，那些用手不一定分得出来250度280度。那你开始的时候你用一定的温度开始，可能会帮你做更好的杀青。150，还要等一下吧。经过了7年的历练，如今威廉已经可以熟练的炒制普洱茶了，炒茶功夫已经完全不输土生土长的老乡了。当时我开始炒茶都是夏天，都是夏茶，那时候茶叶最便宜，所以还可以浪费一点茶练气，反正没办法都要练，就算一个学费吧。现在因为这段传奇的姻缘以及紧靠景迈山的优势，夫妇俩的网站影响力越来越大。我觉得现在我们做的茶
它刚刚出来不太有味道，但是一年比一年香，那种越陈越香。香，还是好香。还可以的。那这样的话，我觉得我就比较放心了，以后我就不用看了。你不用看了。我就不用做那个傻气。对于玉柏来说，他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去到法国开一家属于自己的小茶店。就是觉得想把自己家乡的茶叶最好的东西，然后把这边的文化传播出去，让更多的朋友吧，对他感兴趣的人可以品尝到它，然后喝到它。这就是傣族姑娘玉柏的家。尽管外面的世界精彩，但还是一代又一代的人愿意托付一生让他变得更好，甚至是并未出生在此的一个外国人。像现在我说要回家就是回云南，是不是？我父母家在法国，然后我说回家还是在云南嘛，现在都住在云南。云南南方人，就是普洱西双版纳这边。我觉得他更像少数民族的。Jing Mai, l'environnement est formidable. Il y a du bon thé, il y a beaucoup d'amis. Et bien sûr, ma femme est ici, ma famille est ici maintenant. Donc on peut dire que c'est ma deuxième maison.